当地时间8月8号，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沟通协调员约翰·科比表示，美国在中东局势面临升级威胁后，已经向该地区投送了多到可怕的军力。美国政府希望对任何形式的升级做好准备。他还强调，伊朗如果公开袭击以色列，必将面临相当严重的后果。此前，已有美国官员透露，美方已经通过直接途径和中间人向伊朗传达了信息，警告如果伊朗对以发动重大袭击，伊朗新政府和经济可能会遭受毁灭性打击，事态升级的风险会非常高。分析认为，美方对伊朗的警告既包括负面的经济后果，也包含对伊朗新政府采取破坏稳定行动的威胁。这种行为无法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只会导致矛盾不断积累。而一旦局势走向失控，美方自身也难逃再现中东泥潭的结局。就在科比放狠话的同一天，美国中央司令部发表声明称，美军 F-22猛禽隐身战机已抵达中东，但没有透露确切位置和具体数量。美军方人士宣称，部署 F-22战机向伊朗发出了一个强有力的信号，因为他们可以在伊朗领空活动而不被察觉。他们不仅可以执行空对空行动，还可以秘密地进行情报、监视和侦察活动，并且具备投掷炸弹的能力。它是要发出足够强烈的信号，就是说他要不惜一切代价，他是要保卫以色列的，同时他也为此投入了足够的海量的那个军事资源，然后要来向伊朗证明他也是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这一点都是为了去让伊朗去做一个权衡。值得注意的是，8月12号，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在当天与以色列国防部长加兰特通话时表示，他已下令美军俄亥俄级巡航导弹核潜艇佐治亚号部署至中东地区，以应对该地区的紧张局势升级。此外，奥斯汀还要求美军亚伯拉罕·林肯号航母战斗群加快在中东地区的部署。实际上，在调整中东军事部署、协防以色列过程中，美军已经成为被袭目标。此外，中东局势的升温也让美国国内的政府部门变得异常忙碌。日前，美国纽约州前州议员盖勒在社交媒体平台分享了数张截图，显示美国华盛顿特区的披萨指数已经爆表。它折射出五角大楼等政府机构的工作量和加班大幅增加，显示可能即将有大事发生。盖勒写道：“虽然这有点幽默，但这是一个现实世界的情报指数，可以100%准确地预测重大事件的发生。”实际上，披萨指数指的是美国政府主要建筑，如五角大楼、白宫附近的披萨店的订单数量。当该指数异常激增时，就表示可能有大事发生。这个词起源于冷战时期，当时苏联情报部门监测了类似的指标，追踪快递员送披萨的数量，以衡量对潜在全球危机的警惕性。后来，披萨指数在美国入侵巴拿马和海湾战争等历史事件中都得到了印证。值得注意的是，披萨指数上一次引起人们广泛关注，就是今年4月伊朗向以色列发起的那场报复。在那次袭击中，伊朗向以色列发射了300多架无人机和导弹，以色列、美国及其盟友共同拦截了其中的大部分。截图显示，无人机发动时，当时披萨店的活动异常频繁。外界分析认为，近2周以来，五角大楼披萨指数爆表，证明此次中东局势升级，美方在其中有着极高的参与度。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的说法也证明了这一点。他说：“我们几乎昼夜不停地进行密集的外交活动，只想传达一个简单的信息，那就是各方必须避免让事态升级。”目前来讲，这种美国用缓和事态的方式来劝伊朗克制，这个可能性虽然不能排除吧，但我觉得从目前的情况来讲，困难是非常大的。而且美国现在也在大选期间，如果民主党政府这个时候去提放松对伊朗制裁，一定会被共和党、被特朗普穷追猛打。他可能会抛出这种诱饵来试探伊朗的反应，来试图让伊朗更加克制。但我觉得就是伊朗可能很难轻信这样的承诺。不过，也有观察指，管控地区局势是美伊两国之间长期以来的默契。多年来，美伊通过中间人等秘密渠道暗中沟通，曾数次避免局势失控。2020年1月，就在美国杀死伊朗将军苏莱曼尼数小时后，当时的特朗普政府曾通过秘密渠道给德黑兰发送了一条信息：不要升级局势。这条加密传真信息通过瑞士驻伊朗大使馆发送，这是美伊之间为数不多的直接且
保密的沟通渠道之一。瑞士外交官说，这台传真机通过安全的瑞士政府网络运作，将德黑兰的瑞士使馆、伯尔尼的瑞士外交部以及华盛顿的瑞士使馆相连接。只有级别最高的官员才有使用这台设备的权限。分析指，在当下的关键时刻，外界期待这份默契能够再次发挥作用。有美国媒体报道说伊朗正在考虑取消报复以色列的计划，以换取加沙停火，有这个可能性吗？金先生，有这个可能性，但是我先得指出来，就是美国媒体的这种报道，第一个，它是反映了美国的这个真实的想法，他不希望伊朗对以色列进行报复，让美国更加为难。另外呢，它恐怕还有一层意思，那就是，美国在这期间做了大量的外交工作。美国试图要表明传输一个信息，就是美国的这个外交工作就是劝伊朗不要进行报复的这样的一个外交是取得成功的。他要证明自己还是这个中东地区事务的一个操盘手。这事儿还没做成呢，我先说出来。如果做成了的话，就显得我好像很厉害。对，那么这里呢，就是看大家呢会不会玩这个游戏。以色列就说，我愿意去谈判了，但是我个人其实是怀疑内塔尼亚胡的真实的意图的，他恐怕是在拖。哈马斯呢，现在选出了一个强硬派的新领导人辛瓦尔。以色列和哈马斯的谈判到底还能不能够谈下去？以色列杀了哈尼亚，那应该说呢，并不等于说就是消灭了这哈马斯。哈尼亚不是以色列暗杀的第一个领导人，也不是最后一个。以色列呢，他也对哈马斯也是奉行的割草战略，起来一茬，割了一茬，我不刨根儿。这种情况下呢，这个只要能维持这个停火，只要能达成现阶段的这个双方的止损，对双方都是有利的。那以色列至少说，我已经是重创了哈马斯的这个主力，消灭了大部分的有生力量，干掉了他主要的领导人。但是这个去哈马斯化，这是说的，他做不到，而且他也不想这么做。他留着哈马斯，分裂巴勒斯坦社会，让巴勒斯坦陷入内耗，长期就这么做的。从哈马斯来讲，再这么打下去的话，巴勒斯坦加沙已经死了4万人，伤了10万人。停火、止战、恢复重建、恢复人道主义援助，这个让巴勒斯坦人民喘口气，这也是哈马斯面临内部巨大的压力。所以整体来讲，无论如何，不管达成什么条件，停火恐怕是迟早要做的事情。当然，最不愿意停火的可能就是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因为他面临着内部极右翼的这个强硬的压力。我们在之前的节目当中也曾经探讨过，美伊之间其实是有一些秘密沟通渠道的，包括有很多的中间人可以进行沟通。那么季先生，在当前的背景下，这些渠道还能够发挥作用吗？伊朗一定会通过第三国与美国保持一个沟通渠道，而且这个沟通渠道呢，会让双方呢，避免双方的这种战略误判，避免这种双方在战略上呢迎头相撞，最后呢同归于尽。在过去几个月，大家注意到没有？有那么3、4个月的时间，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基地特别是在伊拉克、叙利亚一带，没有再遭受这个民兵武装的袭击。这个美国公开说，这是伊朗后面做的工作的原因。伊朗告诉你们不要再，因为每次给美国打击了，美国就还击。美国还击呢是高射炮打蚊子，那人家发火箭弹，你那好几百美元的一枚导弹就过去了。美国是不愿意被这些民兵族来骚扰，调动那么多军事资源。我看上周，伊拉克政府还抓了几个涉嫌袭击美国基地的武装。如果这后面没有伊朗的这个配合，凭什么要抓呀？对吧？这就是给美国面子你放我一马，我放你一马。为什么？伊朗还有话语权，就是说，他在地区有重要的一个政治影响力。以色列可能是就像刚才金先生已经谈到的，想把伊朗给拉下水。那么美国在处理中东地区这个问题的时候，可能会反而不断的受到以色列的牵制，美国就只能接受这个局吗？现在美国国内的决策层是对内塔尼亚胡有点不满，就明确的认为，第一，现在加沙中东不是伊朗想打仗，是内塔尼亚胡想打仗。这个很少看到美国的主流精英在这个伊朗跟以色列的博弈中是站在伊朗的一侧，指责以色列。就明摆的这内塔尼亚胡现在是树欲静而风不止。对内塔尼亚胡不利的消息是，特朗普这次对他都是公开的批评，说不能再打了。现在连已经被特朗普化的共和党都看不下去了，
那我觉得内塔尼亚胡真要掂量掂量，他再往前迈一步，我估计美国对他的制裁可能就要来了。日前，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秘书、前国防部长谢尔盖·绍伊古率团访问伊朗。伊朗总统佩泽希奇扬在会见绍伊古时表示，俄罗斯是伊朗的战略伙伴，扩大与俄罗斯的战略伙伴关系是伊朗外交政策的优先事项之一，并谴责了以色列在加沙地带的军事行动及对哈马斯领导人哈尼亚的暗杀。绍伊古则表示，俄罗斯认为同伊朗在双边、地区和国际层面加强合作具有重要意义。值得注意的是，这次访问正值哈马斯领导人哈尼亚在德黑兰遭暗杀，伊朗誓言要对以色列进行报复之际。外界普遍认为，这是俄方在表达对伊朗的支持。有伊朗消息人士透露，绍伊古在与伊朗高级官员举行会谈时，传递了一封来自俄罗斯总统普京的亲笔信。不过，俄方对此并未回应。作为联合国常任理事国之一，然后俄罗斯对伊朗的支持也好，帮扶也好，对伊朗来讲现在是具有重大的战略性意义的。伊朗在做这种重大决定的时候，还是要把俄罗斯的立场考虑进去。此外，伊朗军队东部防空区日前宣布，其防区内的部分阵地和地点配备了新一批国产雷达、导弹和无人机武器系统。有观察指出，在中东局势再度升级的敏感时刻，俄罗斯可能正向伊朗提供 S-400防空导弹系统，提升其防御能力。伊朗革命卫队成员证实，伊朗已对俄方提出要求，而俄罗斯也已开始提供先进雷达和防空设备。消息人士称，相关设备可能是由俄罗斯军工企业金刚石安泰公司打造的 S-400防空系统。S-400凯旋是俄罗斯最新式的远程防空导弹系统，用于防御来自飞机、巡航导弹和弹道导弹等武器的攻击，并能够监测到600公里范围内高至30公里的高空目标。此外 ，S-400还可以用于打击地面目标，其最大射程达到400公里。此前，俄罗斯向伊朗提供了4套 S-300的出口型 S-300 PUM-2，用于保护伊朗核设施等高价值目标。中东局势紧张，俄罗斯也在发生。日前，俄罗斯总统普京敦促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在报复以色列时保持克制，并且建议不要袭击以色列的平民。那么，为什么普京会发出这样的一个呼吁？中东发生大事儿，俄罗斯不希望这个局势失控啊。那么他同伊朗交好，同以色列也交好。第二呢，就是从外交来讲呢，他现在这个俄乌局势现在那儿了。它可以延续2015年以后那种通过这个介入中东的反恐战争来寻找跟西方对话、协作、合作的这样的方式来缓解在俄乌这个前线的这样的一个压力。第三，实在来讲呢，我觉得更多它有实际的利益。伊朗跟以色列乃至跟美国战争搞大，那么俄罗斯在伊朗的众多的这个经济投资利益就是完全就是这个鸡飞蛋打。那么大家也知道。伊朗这个10几个核电站，起码有6个是俄罗斯帮着援建的，是吧？俄罗斯在伊朗有大概400亿美元的这样油气开发的这样的一个投资更何况现在在这个俄乌危机爆发以后，俄罗斯向欧洲的石油天然气出不去以后，它在寻求它取之不尽的石油天然气的这个市场问题，那么就产生了一个叫南北能源通道的构想，从这个里海北部的俄罗斯南部。沿着阿塞拜疆到伊朗，一直到波斯湾修建一个这个陆路公路、铁路、海上、海用的那么3条通道的能源管道。从这样来讲，如果伊朗陷入了战争，那基础设施就没法考量，俄罗斯的大量石油天然气也没法出口。很显然，这一次呢，就是这个绍伊古区呢应该是有一点这个特殊的内涵在里面。那为什么不是拉夫罗夫？绍伊古是军人出身，是原来的国防部长，现在的最高国家安全委员会秘书。我想他可能呢有2个重要的目的。第一个目的呢是跟伊朗进行战略沟通。他现在恐怕最想知道的就是伊朗到底真打还是真报复、假报复，规模大概有多大？恐怕这个是他最想知道的。另外一个呢，可能呢就是绍伊古恐怕很想知道，就伊朗需要什么东西。伊朗需要不需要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支持？如果是伊朗真的是会进行一个比较大规模的这个报复的话，
美伊关系又会发生这种变化，在这种情况，伊朗会需要些什么东西？所以我更倾向于认为它是来进行一种战略上的这个沟通的。有消息说呢，俄罗斯的伊尔76运输机啊，最近频繁往返伊朗。那么这是否预示着两国正在进行某种军事合作？据说呢，伊朗是希望获得俄罗斯的 S-400防空系统的。那么伊尔76运输机是在运输 S-400吗？季先生？伊朗与俄国的军事合作啊，比以前呢，做得更多，强度更多。但是呢，我就是说呢，俄罗斯与伊朗的合作，它是以往这种战略合作的加强版，或者说是升级版。但是呢，它不会说是一种说是，就是俄罗斯或伊朗会建立更紧密的这种完全命运攸关的军事同盟，因为这个俄国对伊朗不太信任，伊朗对俄国历史上也不太信任，只不过是呢，两个现在目前呢就是一种背靠背，这种抱团取暖的这种相互依存的格局。我觉得俄罗斯加强跟伊朗的这个军事合作，乃至共同应对危机，一定不会以牺牲俄以关系为前提，因为以色列也很重要。他通过以色列这个保持友好关系，可以影响美国国内的亲犹势力啊，犹太院外集团正要影响美国的白宫。别忘了特朗普那么亲俄，他是有原因。特朗普跟犹太家族的那个联系多密切。内塔尼亚胡当年在美国读书的时候，就住在特朗普他们的女婿库什纳他们家。所以从这点来讲，我觉得俄罗斯再跟伊朗友好，也不会说牺牲跟以色列的友好这种信任关系。中东不断出现危机的根本原因究竟是什么？有没有可能根治？巴勒斯坦问题是中东问题的核心。巴勒斯坦的合法的民族权利没有得到实现，这恐怕是一个很具体的、很现实的这个原因。它会激发出很多的这个矛盾和问题出来。我的根本原因在哪里？根本原因恐怕还是国际政治经济的不平衡发展，就是美国过多的这个无条件的这个为以色列提供支持，无条件的这个偏袒以色列这个政策，恐怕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原因吧。我觉得恐怕也是根本性的原因。